在一个充满希望的小镇上，有一位勤劳的男子叫卡卡，他有一位温柔体贴、长相平凡的妻子，原本过着安逸幸福的生活。在几年后，勤快的卡卡开了一家属于自己的公司，有了好多好多好多的钱。但是发财之后的卡卡很快就厌恶了妻子的容貌。有一天，卡卡和妻子坐在一起吃饭的时候，卡卡说，我们离婚吧。刚开始他的妻子说什么也不愿意离婚，后来有一天下午，卡卡又对他的妻子说，我们离婚吧。这次妻子同意了，但是妻子说，你给我10万块钱，我就和你离婚。卡卡很爽快地拿了10万元给妻子，他的妻子拿了钱就走了。离婚后的卡卡每天去酒吧娱乐场所，每天玩得很嗨。但是没过多久，他又厌烦了这种生活。有一次，卡卡在马路边看到了一位面貌姣好的女子，女子也对卡卡笑了笑。这时卡卡的心波动了，好熟悉的眼神。于是卡卡便搭讪了这名女子，开始了和她的约会。因为性格差不多，话题也很多，他们很快就结婚了。结婚后的妻子除了温柔体贴以外，还常常缠着卡卡问他前妻的事情。每到这时，卡卡就不知道该说什么才好。这个女子还带着一个箱子和一把钥匙，具体里面有什么卡卡也不知道，卡卡从来没有机会看到过。直到有一天，这个女人卧床不起，她把卡卡叫到面前，面露平静地说，等我死了，你就可以打开箱子看了。几天后，女子离开了人世。失去了妻子的卡卡迫不及待地打开了那个箱子，那个箱子里装着一个日记本，日记本里记述着一个女人整容的全过程。原来那个女子就是卡卡原来的妻子。